样是不会过时的，古装剧造型就是一场轮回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芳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古装剧造型是在被狠狠骂了一波丧葬风之后啊，进步了。吴谨言《墨雨云间》再次出圈之后啊，下一部剧的妆造也被狠狠夸赞呢。但这个头巾的妆造好像似曾相识啊，又说没有参考《小李飞刀》里贾静雯饰演孙小红的头巾妆造，真不太让人相信。从1999年到如今的2024年，25年过去了，古装剧似乎进入了一个轮回。以前经典的妆造放到现在，再进行一些调整，依旧让人眼前一亮。比如啊，头巾造型，第一美人林诗音简简单单的蕾丝头巾啊，朴素又别致。黄奕没有任何造型可言的头发，绑上一条头巾却惊艳了我整个童年。萧十一郎、马雅舒、风四娘，颜色各异的头巾，既飒爽又温婉。但更多古装剧把头巾造型当作朴素的作用，比如《龙游天下》，珊珊被暗算落难后的造型，蒋勤勤碎花头巾啊，依旧难掩倾国色。直到如今呢，头巾元素依旧存在于古装剧里，《卿卿日常》里田曦薇的头巾造型质朴又俏皮，《惜花指》张静怡头巾加辫子的造型干练又沉稳。近两年，敦煌风在古装剧里发扬光大，且有未播靠妆造就大火的《长月烬明》，尤其在《般若浮生》里神魔大战，众神的服化道配上有质感的特效，来了一场视觉震撼。诸君，我已决意倾尽神力，与魔山同归于尽。诸神归墟，庇护天地。吴谨言呢，在《墨雨云间》一场弹琴弹到升天的离谱剧情，但敦煌造型配上特效以及古风气嘎嘎吹啊，这画面感很不错啊你。杨幂《狐妖小红娘》里红色敦煌元素的造型，赵丽颖《与凤行》露手臂的敦煌风造型等等。但敦煌风真不是这两年才流行起来的，在1983年的电影《新蜀山剑侠》中，徐克首次把神魔元素融入了古装剧中，林青霞古韵的妆容，尖顶花瓣高冠的发型，单肩披帛的设计，参考了壁画里的飞天神女，完美融合了敦煌风的独特魅力，出场惊艳无比，打戏飘逸潇洒。徐克导演的《蜀山传》再次把敦煌风运用到仙侠当中，张柏芝跟林青霞造型相似，不同于林青霞的艳丽凛然，张柏芝更加清丽精致，有为情爱所烦的忧郁。更让人难以忘记的是梅艳芳在周星驰版《济公》中的观音菩萨，像极了壁画中的观音啊，华贵又疏离，神圣而端庄，不怒自威却又充满了神性。仙女飞天的画面设计从古至今都看不厌，以前是神话剧里演员身着裙装飞得飘逸又漂亮，到了《沉香如屑》里飘着的仙女变成了吊着，生怕别人不知道后面牵了一根威亚。《长夜烬明》好看是好看的，但变成了假人，真人的飞天仙女还成了抬婚轿和伴舞的了，这么漂亮的飞天元素感觉都不会用啊。很多人都念念不忘的扇子造型，都在疑惑为啥看不到了，但漂亮的扇子元素并没有过时。说英雄里曾一轩的扇子造型像极了艺伎，虽然角色本身就是青楼花魁，但一点也不中式。杨超越在剧里的扇子装饰小到让人忽视，之前三生三世里是用头发编的扇子，戴斯看着像蜘蛛精，朱旭丹毫无特色，这么美丽的时尚单品，奈何现在的造型师不会用哦。庆余年中，王楚然美的出众，气质温婉又不失艳丽，经典的耳边簪花加单侧垂发造型上大分，这种造型啊在古装剧又开始轮回了。鞠婧祎在千香吟里的婉约风，少年白马醉春风里江真宇的温柔风，赵晴在临江仙里淑女感拉满了，长月烬明白鹿这个造型更是狠狠出圈，谁看了不说一声 beautiful。 之前呢，烟雨赋施小小更是明艳魅惑，让人惊艳不已，但演员换了一个妆造颜值就下降了，可见一个好看的造型对演员的加持有多么重要啊。在此之前呢，这个侧边单分造型真的是百看不腻，爱情宝典里被渣男伤害的宋颖章绝美动人，刘诗诗的尹双双清丽无双，
霍思燕的妲己看得人心神荡漾，倾世皇妃里的刘涛温婉大气等等。这个造型像记忆里的白月光，把女性的温柔、内敛、柔和展现到极致，导致输了就好像有不太好的结局。但现在呢，被运用起来很衬托演员的气质，加上一些新的想法，对观众的眼睛啊确实很友好。之前凤舞艳华的剧组公布造型，不少人质疑女主抄袭杨超越在七十吉祥的妆造，毕竟啊当时杨超越这个造型在一众丧葬风里美得突出，不少美妆博主都在模仿。但双尾葫芦辫早在天外飞仙里赛金身上就出现了，当时的吕姨啊成了不少人心里的白月光，易小雅在葫芦辫上锦上添花，让这个元素啊又小火了一把。时尚是个轮回，果然没错，双边麻花跟葫芦马尾梳法不太一样哦，一个更俏皮，一个更加多元化。双边麻花造型近两年在古装剧里是层出不穷，大的小的中等的一应俱全。白鹿长月烬明棒足公主的珍珠双马尾，白月范心里双重辫子，陈都灵在狐妖里的清新灵动双马尾，以及永夜星河里的大双马尾，小辫子加小葫芦，以及小辫子双马尾。以前双边麻花辫更具有异域性，许晴、王艳、韩雪早期古装都有在辫子上花心思的造型，看起来很干练。在双麻花辫造型上更灵动可爱的有灵魂摆渡黄泉里的三七，十分软萌俏皮。其实呢，早期的古装造型里单马尾元素用的是最多的，长头发朴素侧辫编起来的有刘亦菲的小龙女，在大辫子上做心思的有小鱼儿与花无缺里的江玉印，现在就更别说了，被运用的更加广泛了。白鹿在白月范心的单侧大辫子比双马尾看起来更加稳重，程潇在大梦归里里艳丽又干练，张雅钦更是古韵十足啊。编各种小辫子的岗位古装也开始复古了，且有鞠婧祎在迦南传里的特立独行，萧燕饰演的小青俏皮灵动，虞书欣在仙剑六起今朝里的辫子造型古灵精怪，谭松韵新剧这个造型啊像极了黄蓉，一下子让人梦回了以前各种有发带的小辫子俏皮古装。现在的古装造型比前两年用心太多了，还开始了文艺复兴，毕竟美丽永远不会过时的，把以前这些好看的古装造型运用起来，再加一些小心思，只要是好看的就是对得起观众的。